主料，莴笋一根，榨菜丝50克，大豆蛋白30克，辅料油、盐、鸡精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食材，莴笋已去皮，榨菜丝、大豆蛋白已泡软。将已去皮的莴笋清洗一下，放在案板上切成片，待用烧锅刀油烧热，下入已泡软的大豆蛋白翻炒一下，接着和入切好的莴笋翻炒翻炒，然后和入榨菜丝翻炒翻炒，最后加适量的盐，加适量的鸡精，调味炒匀，即成。出锅装盘，烹饪技巧，家常菜，随意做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